甭管是导弹还是战机，想要飞得快，那就离不开一个强劲的心脏；想要三马赫以内的速度，那就选择涡轮喷气发动机；想要拥有3到6马赫的速度，那就需要亚冲燃发动机；而想追求6马赫以上的速度，貌似只能选择超燃冲压发动机了。航空发动机的解决思路就是装一台抽风机，然而带抽风机的涡轮喷气发动机能提供的飞行速度是有限的，想要飞得快，燃料就要倒得多，但燃料一多，空气就不够燃烧了。但抽气机转得太快的话是要散架的，就算卯足了劲儿，也只能让飞行器达到2到3马赫。那能再快一点吗？能，当然可以做到。当飞行速度达到3马赫以后，迎面吹来的风经过进气道，自己压缩自己就足够燃烧了，而不需要再装一台抽风机。这就是冲压发动机的设计概念。但悲催的是，燃烧是有传播速度的，如果吹进来的风速太大的话，燃烧传播的速度追不上风速，就会被吹散。所以当3马赫的空气进入燃烧室后，还需要降到亚音速才能与燃料混合燃烧。然而因为这个特性，进入发动机的空气就有了上限，飞行速度也永远无法超过6马赫。而这类的发动机就是亚冲燃发动机。而想要获得更快的速度，那就意味着需要更多的空气进入燃烧室，同时风速还需要达到超声速才可以。而这种发动机就是火力军今天要讲的超燃冲压发动机。所谓冲压发动机，简单来说就是一种专门应用于高速飞行的喷气式发动机，不过结构比涡轮喷气发动机简单多了，只有进气道、定子、燃烧室以及喷口所组成。从外表来看，就像一个两头粗中间细的管子包着一根梭形金属锥，其原理也很简单，就是先利用管子的一端收集超声速运动的空气，然后在内部定子阻碍下将空气压缩并减速到亚音速，然后进入燃烧室与燃料进行混合燃烧，生成的高温膨胀气体再通过管子的另一端喷出，从而形成巨大的反推力，推动发动机本身向前运动。这种发动机相较于传统航空发动机来说，不仅结构简单，而且由于空气运动的速度加快，其推力也远远高于传统发动机，所以一直以来，冲压发动机便是超声速飞行器的首选动力。只是冲压发动机还是拥有自己的极限的，一旦飞行速度达到4马赫以上，冲压发动机再想提速就有可能会熄火。因为前面我们讲过了，压缩空气进入燃烧室的时候，速度会被降成亚音速。然而当冲压发动机所吸入的空气达到4马赫以上时，即便经过减速，其速度仍然会在超声速之上。而这样的空气进入燃烧室，不但不会和燃料进行混合燃烧，甚至还有可能将正在燃烧的燃料吹灭。其性质就相当于将一根火柴扔进12级大风中。除此之外，当速度达到4马赫以后，发动机本身也会承受很大的压力，材料、温度、燃烧室反应程度以及燃料热平衡性能都会达到一个极限值。这也是为什么常规飞行器基本保持在4马赫以下的速度，想要突破4马赫也不是不行。超燃冲压发动机就是专门解决这个问题的，全称为超声速燃烧冲压式发动机，能够突破冲压发动机的4马赫极速，而实现更为困难的高超声速飞行。而其中关键技术难点之一就是点火技术，不仅需要对发动机整体结构进行重新设计，还需要对燃料性质配比和喷射方式进行调整，同时还需要寻找主体制造材料，计算材料与燃烧量之间的热平衡，保证发动机的气动力、结构设计、调节控制都能实现一体化。综合下来，几乎与冲压发动机迥异。当然，在这么大的困难之下，超燃冲压发动机带来的回报也极为丰厚，具有结构简单、重量轻、推力高以及速度快的优点，可以应用在高超声速武器、高超声速航空器、跨大气层飞行器、可重复使用飞行器以及单级入轨空天飞机，被称为继螺旋桨、涡轮喷气飞行器之后的第三次革命。也正因为其巨大的军事经济应用前景，所以美国从60年代便开始了研究，并逐步完成了发动机样机的建造，验证超燃设计方法的可行性。
率先提出发动机与机身一体化的设计概念。在80年代的时候，全球掀起了一股研制空天飞机的热潮。在科学家的描述下，这种新型飞机不仅可以像普通飞机一样水平起飞，还可以独自在高空大气层内正常飞行，甚至可以直接加速进入地球轨道，成为航天飞行器。在返回大气层后，它还能像飞机一样在机场着陆，彻底打通人类与太空的最后障碍，成为自由的往返天地之间的运输工具。但在热潮过后才发现，以人类当时的发动机技术，空天飞机想要落地几乎不可能，因为从地面到太空，由于空气密度的不同，需要飞行器能够在亚音速、超声速和高超声速三者之间自由调节。前两种还可以通过常规的涡扇、涡喷以及冲压发动机实现，但到了最后的高超声速阶段，除了超燃冲压发动机以外，根本没有替代产品。美国在当时提出了一个重要设计概念，那就是双模态发动机，既能进行亚音速燃烧，又能进行超声速燃烧，拓宽了超燃冲压发动机的应用下限。采用一种环形进气道结构，包括亚音速和超声速两个进气道，在不同的飞行马赫数和燃料当量比情况下，发动机自动实现亚燃和超燃的模态转化。目前已经发展出普通超燃、亚燃超燃双模态、亚燃超燃双燃烧式、吸气式预燃式超燃、整体式火箭液体超燃、固体双模态以及超燃组合发动机等。凭借着先发优势，美国在几十年内先后进行了一系列的高超声速飞行器试验。在20年前 ,X-43 验证机就进行了多次试验，速度几乎达到了10马赫，不过每次只能保持10秒钟。后来美国又与雷神、诺斯罗普等军工复合体巨头合作，开发了多款以超燃冲压发动机为动力的高超声速概念武器。期间，美国 X-51B 验证机所搭载的超燃冲压发动机动力飞行达到了300秒。2019年，由诺斯罗普公司制造的超燃冲压发动机创造了美国空军历史上的最高推力记录。该发动机在超过4马赫的模拟条件下成功运行，并在9个月的测试期间经受了30分钟的总燃烧时间。此次试验的超燃冲压发动机与战斗机所使用的涡轮喷气发动机大小差不多，但与 X-51 项目研发的组合式循环超燃冲压发动机不同。此次诺斯罗普公司为美军展示的是一款更具实用性的吸入式双模态超燃冲压发动机。虽然二者都能使用能力密度极高的碳氢化合物燃料，但吸入式双模态发动机能在0到25马赫之间全程工作。也就是说，该发动机一旦研制成功，美国可以在此基础上研制像普通喷气式飞机那样起降的高超声速空天飞机，而无需借助固体助推火箭来加速。并且新型发动机的空气流量是 X-51 的10倍，这将使新型超燃冲压发动机成为可能。 X-51 的超燃冲压发动机率先使用碳氢燃料，是一种为标准涡轮喷气发动机提供动力的航空气体，但仅产生了500至1000磅推力，而且导弹只能以高超声速飞行210秒。如果诺斯罗普公司能够在飞行中重复地面测试性能，那么它的超燃冲压发动机将大大超过 X-51 的成就。并且美军已经展开了高超声速战略轰炸机的可行性验证工作，其基础应该就是诺斯罗普的这台吸入式双模态超燃冲压发动机。只要持续工作时间能在未来5年达到连续运转数小时的目标，那美国完全可以以此为核心机衍生出各种军用和民用超燃冲压发动机。而美国空军也表示，美军下一代空中优势战机将有可能突破5马赫的极限。一直以来，各国对于6代机始终没有一个统一的认识。5代机的标准我们都清楚，隐形能力、超声速巡航能力、超机动性以及先进的航电系统。那6代机想要与5代机产生代差的话，势必需要进行全方位提升，而速度就是其中一个重要提升项目。5马赫的速度正好是高超声速的门槛，目前能够达到这个速度的武器基本都是导弹。美国 SR-71 高超声速黑鸟侦察机最大速度为3.3马赫，凭借着无与伦比的速度，黑鸟侦察机在世界空域横行这么多年没有一架被击落过。
如果美国六代机想要突破5马赫极速的话，毫无疑问必须要使用冲压发动机才可以，因为普通的涡轮喷气发动机难以提供足够的推力，黑鸟侦察机就是一个例子。它采用了 G58 发动机，可以看作冲压发动机和涡轮喷气发动机。当黑鸟侦察机低速飞行时，喷气发动机和冲压发动机一起工作，而当速度提升后，喷气发动机停止工作，黑鸟完全依靠冲压发动机提供动力。 3.2 马赫是其最佳的巡航速度，但是想要突破5马赫，普通的冲压发动机还不够，需要上超燃冲压发动机。黑鸟侦察机虽说可以进行3马赫速度进行巡航，但发动机只能在亚音速下进行工作，而超燃冲压发动机的燃料是在超声速的气流中燃烧，工作温度更高，速度也更大。理论上，超燃冲压发动机使用碳氢燃料能达到8马赫的速度，而使用液氢燃料速度甚至能达到25马赫。不过按照目前的技术来说，超燃冲压发动机还不够成熟，而且点火非常困难，因为需要在超声速气流中点火。当初 X51 在四次试验中机点火失败了一次，这种失败率对于飞机来说显然是不合格的，超燃冲压发动机要完全迈过点火这个门槛才能有进一步的发展。另外，超燃冲压发动机的工作状况十分恶劣，要解决在高温高压下长时间稳定运行，必须在材料科技上有突破，这也不是一朝一夕可以解决的问题。当初黑鸟侦察机为了达到高速飞行，基本牺牲了可维护性，使用成本非常钢轨，因为高速飞行时机体与空气摩擦会产生高温，黑鸟侦察机机体发生膨胀会大出 7.4 厘米，所以一些接缝会有意被留下，这些接缝在常温状态下会让飞机漏油，在地面加油时经常会洒一地。同时，三马赫的高速巡航对飞机的蒙皮是毁灭性的损害。黑鸟侦察机起飞需要花费一天的时间检查，落地也需要立马进行检查，飞行800小时就要大修，轮胎仅用几次就报废了。也就是说，美国六代机想要解决高超音速下机体过热的问题，还要在恶劣工况下机身坚固皮实，具有很好的维护性。换句话说，如果要突破5倍音速，同时又能符合美国空军对战斗机的要求，那么这架六代机要用前所未有的先进材料打造。你觉得超燃冲压发动机会是目前飞机动力的最优解吗？另外，还有没有其他发动机方案呢？欢迎评论区讨论一下。我是火力君，咱们下期再见。